GNZ48 Team G 剧场女神公演。在观看演出的同时，请注意以下事项：一，请各位观众听从工作人员指示，凭票依次入场，不要拥挤，并对号入座。二，严禁携带任何易燃、易爆、有毒危险物品、刀具、金属器械、易碎品等危险物品进入场内。三，严禁携带未经主办方授权准许的横幅、标语、旗帜、条幅以及其他用于宣传物品入场。四，严禁携带灯牌、纸板等易遮挡他人观看演出的物品入场。五，严禁携带任何可用于摄影、摄像、录音的设备入场，如有携带，需寄存到指定寄包处。六，严禁用手机对任何演出内容进行任何形式的摄影、摄像、录音行为。七，请勿在场内投掷任何物品，场内禁止吸烟，严禁踩踏座椅，不得翻越隔离措施。八，不得以任何方式干扰演出的正常进行，严禁观众之间互相谩骂、攻击或故意制造事端等过激行为。九，如在场内发现违禁物品或违规行为，现场保安及工作人员有权没收违禁物品或请有违规行为的观众立即离场。十，请大家妥善保管好自己随身携带的贵重物品，如手机、钱包等。以上，演出马上就要开始了，请大家耐心等待。我是 GNZ48 Team G 胡怡莹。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杜雨薇。在剧场女神公演开始之前，请允许我为大家献唱一首《恋爱捉迷藏》。不同不同不停，不让你发现在意，偷偷
Thank you.
一次完。
题是？今天的 MC 话题就是八十块可以吗？对，八十块你能做什么？就是给你八十块钱的话，不是，话题是这样的，话题是八十块钱你能做什么觉得有意义的事情？好，我们姐姐说要说的一模一样，不能对，对，我们三号台一站说的一模一样，八十块钱干嘛？买公演门票呀。对，但是公演门票不是68吗？你啊，是168哦，160，好的好的。狐狸是不懂不食人间烟火，不懂这种金钱的这种仙狐哦，狐仙，嗯，好，爱家生活，把爱带回家。大家好，我是 GNZ48，不好意思，破音了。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曾爱家，谢谢。耶、yeah!。什么没了？哦，这是什么？曾爱家。谢谢谢谢，我。我刚才只听到什么好蠢的，没听清楚啊！你们那个说的什么？就是说你人好看，自拍特丑，然后自拍又没了，很蠢。真的吗？你们怎么可以说我自拍丑呢？嗯，然后正题，八十块钱，当时我想的时候就想的是买站票，但我这辈子没有买过，就觉得很遗憾。我特别想买一下站票试一试，就坐去感觉很没有。就是没有那种很感染的感觉，我觉得站票可以释放自己的内心，买我们的 EP 哦哦，啊78还省下10块钱，对，而且两块钱，哦，搞错了，不好意思。大家如果说你站在站区的话，还可以顺便在那里跳个舞。妈，我站在站区肯定比你们跳的好多了，你们一个二个每次都来挑战我们成员，有机会上来啊？敢上来吗？阿佳应该下去踩指压板。我会做仰卧起坐。好，谢谢。耶、yeah! ！多吃多健康，每天多来一份。活力维 C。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陈科，大家可以叫我 CK 科科或者科导，谢谢大家。耶、yeah! ！谢谢谢谢。我是谢谢谢谢谢谢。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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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说到80块钱可以干嘛，然后我脑海中首先蹦出来的就是集资，就我不是那么肤浅的人好不好，集资你可以给就是山区里面那些儿童集资啊，还有那些动物小动物那个流浪助站，对，动物驿站，然后可以给他们集资，当然你也可以选择给 GNZ48 Team G 的陈科集资。哦，买不了吃亏，买不了上当，只要人人都献出一份爱，这个世界都是美好。那你是小动物还是山区儿童？我是贫困皮卡丘。我是皮卡皮卡。谢谢大家，我就这么轻。好，耶胡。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高音静，大家可以叫我小狐狸或者 Really Q， 谢谢大家。耶！耶！啊，我来了。哇！没有，开玩笑的。然后今天狐狸你怎么没有啊了？因为。好羞耻啊，我感觉我长大了，然后你哪儿长大了？也小着呢。狗子你变了。就我觉得就好多人说我的 caprice 是最尴尬的 caprice， 然后说就听了我的 caprice 就想出去了，然后我觉得不太好，毕竟花了80块钱，然后我想我已经17岁了，我就不能再了，你们觉得呢？我们还是哦是吧，哦是哦，好，那我就改等我18岁我就嘿嘿嘿。哇，你好不一般呐！好，那我觉得80块钱能做什么有意义的事情呢？就是我们有80块钱的话，也就是说平等的条件下，我们队应该都有80块钱吧，对吧？对，然后我们就可以集资吃火锅。
如果不吃呢？不吃就给我呗。但是我觉得八十块钱，八十，每个人好像可能会吃超过八十。我吃二十就够了。哟，你的胃好小啊！自己做火锅的话，你们还记得我们之前吃的那顿，人均下来才30块不到。对啊，就是吃的部队年糕火锅，还有。哎，你不能打广告啊！但我没有说是哪家店呀，是不是很土？是不是很土？没有听过吧？我知道部队年糕火锅吧。但它不是那种名字叫部队年糕，它是某家店每个。我知道，你知道。知道就好，怕你不知道。哎、然后，嗯，没事。然后我们就可以集资吃，一起吃火锅。然后我们还可以集资一起去像玩，就像上次不是那个去长隆。对，我们还可以就我们 team 一起出去玩，然后一起去游泳，就其实可以干很多有益的事情。哦、对，我这个夏天还没有去游过泳。对，游泳我赞成。对，我也赞成。所以我们改天集80块钱一起去游泳吧。可以。七八十块钱去游泳，咋了嘛？然后就这样，我觉得很有意义，谢谢大家。耶、大家好，我是 GNA 48 Team G 的周倩玉，大家可以叫我阿库玛或者是魔人啾啾，谢谢大家。耶、在座的各位应该都比较喜欢用这80块钱来看自己喜欢的小姐姐们，比如说现在就买了张 GNA 48 Team G 在中泰的门票，刚好80普座，多好！前面亏了一点、没有亏，前面更划算，是吧？买生鞋，对，还可以买生鞋，买 EP， 还有我们的新歌也要出了，是吧？都可以买，还有咖啡店的那个饮料也可以喝。抽杯垫也可以，杯垫到底多少？完全就是照着上面读的，没有，谢谢大家，还可以吃。耶、在夜空中闪闪发光的琼楼玉宇，加搜索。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张琼宇，大家可以叫我搜索或者琼琼，谢谢大家。耶、用80块钱，你可以在网上团购2张电影票，顺便还能邀请一个妹子一起去看电影。哦，对，我觉得这是很有意义的一件事情，有妹子坐在旁边一起看电影。对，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罗涵月，谢谢大家。耶！耶，韩月今天怎么不服了？不服呢？我从来就不服，我一直期待着大家能配合我一次，但是我就没有完整的说完一次我的 catchphrase， 我就来一次啊！要说不服，我不是很相信你们哎，看没有，估计悬，好吧。韩月服不服？不不服来战！不战！刚刚说了，谢谢大家，我是罗韩月。耶！然后80块钱的话，我唯一还有印象的就是我用70几，然后在我妈妈母亲节的时候给她买了一束花，就是那种蓝白玫瑰嘛。一开始他说要150，我说可是我之前在你们家买过，然后跟你们家老板那个谁很熟，然后他就给我打折到70多，但是他给我做了一个会议用花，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那种摆在
讲台上面，然后演讲的时候摆在前面的那一种。我不知道我妈妈收到的时候是什么心情和表情。妈妈可能也是我们人生中最好的导师，所以我觉得挺有意义的。所以就会议的那种感动，感动，感恩的心。谢谢大家，耶！我本来还想接着唱下一句的，然后你就谢谢大家，好吧？谢谢大家，让我们有请下一组的小伙伴吧，耶！大家好，我是 Gen Z 48 Team G， 投音爱票达标张凯奇，谢谢大家。耶！我拒绝扫地，就这样，谢谢大家。很宝贵的，还是让佩佩扫吧。什么？我上学，我扫课室，你扫宿舍，多好呀。哦。然后呢，对于今天这 MC 话题的话呢，我觉得80块钱嘛，当然要买一点会涨增值的东西啦。然后80块钱又买不到什么那些股票，对对对。所以我觉得买张凯奇升血是最合适的。可以买多少线啊？这不知道了，可以买多少岁啊？一张而已啊。哦，那有一张也好，反正会涨值，相信我，我们剧队潜力股非常多的。提不说话的是代表自己不是吗？我好像没有什么信心。你好就好。大家都会好，好，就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 ！一雪把你抱走的抱走团子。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陈雨琦，大家可以叫我团子，谢谢，耶、yeah!。我司机吗？是挺司机的，司机。司机。哦，对了，刘牧耶读那个英语。你讲你的 MC 话题吧。他最近在学英语，然后他读那个英语的单词特别搞笑。你要不要读一个？我才不要读，我不要读。我模仿一个。那你模仿一个吧。English 很标准啊。然后 MC 话题呢，就是。80能够买什么？其实我不会叫大家来看，就是叫就大家就是路人嘛。然后如果要来看公演的话，如果是来看我的话，那就不要。万一看是为了来看我呢，犯中了别人，那就有点不太好。然后80块钱呢，就是为什么要笑？然后80块钱呢，我打算买4条打底裤吧。哇、哦，你的打底裤要80啊，划算，贵，这一条不大概20嘛？你买的多少？你买的10块钱？我的是公司送的，不用我出钱。哦，你特殊待遇啊！我公司送的我还要还呢。什么？佩佩和 staff 有什么交易哦？没有，没有任何交易，单纯的同事关系。哦，很单纯，好吗？然后，打算买4条打底裤，因为最近打底裤总是弄丢。然后买还要买2条白的，2条黑的。对，就这样，谢谢大家。耶！呼来的左手，呼呼呼呼。大家好，我
我是 GNA48 Team G 的胡一莹。耶、yeah! 钱感觉买不了什么，就是钱嘛，只要一出去就没有了，破开了就没有了。然后我两年前看的第一场公演，就是花了80买的站票，差点被踩死，就前面人都啊，然后我在后面就也后来也忘记看了什么，然后就看一场很有味道的公演，然后觉得现在站一站蛮有趣的，然后80块钱可以买一个麦趣集合，然后麦趣集合90呢78啊，真的，然后佩佩好邻家小妹在哪里，在这里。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林佳佩。耶、yeah! yeah! ！加油，林佳佩！谢谢。谢谢。啊，你够赞！谢谢。谢谢，真诚就好。然后80块的话，首先像核桃说的，就用了就没了。当然我不会真的用啦，我会把它增值，就是利用。我们中秋不是大公司送了我们家长月饼吗？而是独特的月饼，就外面都买不到的，想买也买不到。然后我就会用我的80块钱。买我妈妈的月饼，买我妈妈公司送的月饼，然后叫成员每一个都签个名，然后再卖掉。对，然后再卖掉，我觉得拿去拍卖。那你为什么不直接买了生写叫签个名再卖掉呢？我觉得月饼可以，就好像红酒一样，越放越值钱。然后呢，那我就可以把它放很久，都发霉了，然后。它就可以增值，然后就卖出去，然后我就有好多钱了，就是这样，谢谢。然后那个东西就变成古董，然后就可以拍卖了吗？月饼能吃到腐烂的月饼不容易，它是限量版的，对吧？月饼的话就不会烂的，月饼会啊。五仁的话就不会，对，不会烂的。之前看一个报道说月饼放了10年，对，超都还好的。啊，那我就是希望能买。能有这种方式可以，啊，算了，还是不要这种方式，就是这样，谢谢。有请下一组小伙伴吧。耶！夏天，夏天悄悄过去，留下小青影。大家好，我是 GNA48 Team G 的杨庆，大家可以叫我夏天，谢谢。耶！杨庆颖，谢谢。就是80块钱能够做什么？我觉得80块钱就是可能在以前应该可以做很多事，但是现在毕竟物价什么东西都涨了嘛，就我觉得80块钱就存下来吧，因为不知道以后万一你做什么事情就差那么80块钱。就可以做大干大事情，就这样。那你为什么不干脆再留多一点啊？你说啥？可以再存个100、200的，我觉得真的到了要用的时候，可能保险的几率更大一点。对啊，就是先有80就存80嘛，就是要懂得节约，千万不能拿来点外卖，倾家荡产，真的。然后我觉得就是这样，谢谢。耶、yeah!。
好，飘飘飘了一片小木叶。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刘梦雅，大家可以叫木叶或者雅雅，谢谢大家。耶！谢谢，谢谢大家，谢谢。然后，谢谢。然后那个说到 MC 话题，就是80块钱能做什么有意义的事情。然后像我的话，像我之前就是去那个图书馆，然后去到那里坐一下，因为他那个街头上面会有很多流浪的一些歌手啊、艺人，哎，也不是艺人，就是一些流浪的歌手，哎，算是吗？然后他就是在那里，然后就在那里卖唱嘛，然后他那里还有一些专辑他自己制作，然后就是用50块钱买了一张。其实但是不知道他有没有优惠，如果有优惠好，希望能够用80块钱多买他一张专辑，能够去支持他。然后这种我觉得在这种气氛下面也会很好，然后去支持这种人，希望他能够追求自己的音乐的梦想，然后一直走下去。好，就这样子，谢谢大家。耶、yeah! ！我知道你们的下一句话一定是咖喱 gay gay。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杜雨薇，大家可以叫我咖喱或者阿白，谢谢。耶、yeah! ！同样的80块钱，其实对于有钱的时候和没钱的时候是很不一样的意义，所以我可能会把它藏在房间的某个角落，留给未来贫穷的自己，然后就那种给未来自己一个小惊喜吧，所以可能是最有意义的事情。你们有钱的时候会觉得80块钱很多吗？但是你们看到了那个什么总选的时候啊，就每天 吃泡面的时候，80块钱还可以多切投几张票，一二对吧？所以就是没事的话一定要多藏点零钱在自己的书包里啊，什么口袋里啊，这样可以给就是对未来的自己好一点，谢谢。耶、yeah! 大大大小小小。大家好，我是 GNZ48 的 team 去的刘小小，大家可以叫我小小或者大大，谢谢大家。耶、yeah!你们会不会被妈妈打呀？然后你们的妈妈就会来中泰找我，这样也挺好的。假如我有80块钱，我会干嘛？经过上次的直播经历，我觉得如果我有只有80块钱的话，我会拿来充话费。然后再直播，然后再充话费，没了，谢谢大家。耶、yeah! ！接下来请继续欣赏我们精彩的优内的曲吧。耶、yeah!Thank you.
你若此难过，狂风里逃出了你。
心在夜空的一边，安安静静的悬挂，就连一通电话也再没有回答。讨厌你却在我的心里，想要一直等你回来吧。就算今天也是工作繁忙赶住你步伐，我只能什么评？还有就是最讨厌获得喜欢的。好的，那么从莫文言开始，那就先从莫文言开始吧。最聪明的人先来。感觉我要被坑了。然后，要说朋友圈最喜欢什么评论的话，喜欢夸我的评论。那应该看不到了。谁让我有你们这一帮子可爱的损友？损友是啥？损友，损鸟。
损我听着损了水表，不是损友，损友对，斯文损，斯云损，啊，斯云损是什么？难道不是我老师呢？好，然后就是对，然后最讨厌的评论的话，应该就是比如说，没关系，然后比如说。我在朋友圈发了一本书，然后结果就是有人在评论底下就说这本书早就看过了，什么直接给我剧透那些结局，我就很生气，就很抓狂，很想打他。干得漂亮，打呀！有我呢，校花帮你。但是我是一个温柔的人，那就小狐狸吧。好，我啊。那个其实我朋友圈不发东西的，就是我觉得发朋友圈是老年人才干的事情，然后我身为祖国的小花朵在座好像都在用朋友圈，你这样子不是说他们都是老年人吗？你们用吗？不用吗？对吧，我们年轻人都喜欢用朋友圈，像我这种老年人哎玩不了变得哦好没有尊严。因为我刚刚因为看到这个话题，我还去翻了一下我手机，我看了一下我最近一条朋友圈是什么，是转发了我妈的那个黄渤是一本行走的教科书，你们看过吗？看过的有文化呀，我等分享到微博大家一起陶冶一下情操。咋了吗？没啦没啦。然后最喜欢的哦要说不喜欢的，因为我不怎么发就没有不喜欢的，而且我觉得我这么可爱发东西，大家不管发什么也应该会夸我吧。然后我就很讨厌这种虚伪的人，就看脸的人总是夸我，真的太肤浅了，我不是很喜欢。我就喜欢那些评论什么呢，就是评论说高圆镜你太过分了，你这样还出门干嘛，别人都不要过马路了呀，只看你了呀。我就喜欢这种就是来教育我的，比如说你怎么可以长这么好看，什么这就高圆镜你除了会 MC 会跳舞长得好看还会干嘛，这种这是舞台监督哥哥对我说的话。然后就没了吧，就是我喜欢真诚的人，就比如我我就经常说他唱歌又好听，跳舞又好看，长得又好看，人又嘴特别甜 ，MC 又特别强。那你本质吧，我很开心，我要给你一个天使之报。可以。好，来你呢？你讨厌？我你也不发哎。对呀、啊，我觉得朋友圈这种东西，我连微信都不用的。如果不是来这儿的话，我也是吧？用 QQ。对呀、啊。我觉得我们那个年代的人可能都不怎么用微信了，微信被我划分到我妈那个地方中。我一般打开朋友圈都是什么最讨厌的，就是我妈转的那种。对对。你女孩一定要注意这些，这是对公安警局发出的什么什么公告。对，我爸昨天人棍。我爸昨天才在朋友圈给我发了一个什么要小心这群人什么之类的，什么警方。我是警发是什么？我妈今天早上我来剧场之前，我打开微信一看，我妈给我发什么女孩子要多少几点睡觉，每天要喝什么牛奶，说你一定要注意啊，这个不能影响发育啊。我想我都长这么高了还需要发育吗？不需要了呀，可能需要成长快乐。哼，而且他们那种我刚刚说就是他们那种朋友圈就很多假消息嘛，然后而且是我们跟他说这个是假的，不这个可权威科学，就跟他们欠外公外婆你们买的这些东西保健品都是假的。我想可能很多年之后我的孩子会拽着妈你买的这些周边他就只是个什么他就是个塑料小人，塑料小人对，就是比如说这边也会出塑料小人啊，就那个纪念品你懂吧？对，就为什么贴了他们，然后之后就会说那么贵你还买，你的生鞋怎么这么丑啊。对，不应该是贼好看比现在好看。对对对，那还有什么？应该也就这些了吧。比如说还有一些你出去玩啊之类，然后他你找人说有没有人出去玩啊，结果我发现没有人回你。有啊，我回你啊，我好像把你隐蔽了，屏蔽啊，屏蔽了，隐蔽是什么？我会隐蔽，隐蔽我不知道。你没有屏蔽啊，我还记得你上条朋友圈是什么。我上条朋友圈是什么？哎，天儿真好。你上条朋友圈应该说的是生活吧？
嗯，我一般发朋友圈都是发一些对吧，然后还关注你，是不是很爱你？嗯，然后就是你的朋友圈很少见你发哎，我都说了不发，你都不听我说话。我听到了，我听到了。然后还有什么啊？还有喜欢的话就是我们点了外卖，快来吃。然后有什么什么什么，快来吃这种。对，我记得上次千玉从家乡带来那个牛肉，我给吃完了，是吧？太好吃了，原来是你吃完，让你去拿吧。就是阿姨的手艺特别好，那必须。从淘宝卖一下，然后我们在朋友圈发一下优惠券什么。可以可以，对吧？好，那么我看后面的小伙伴已经冒出头来了，然后我们就欣赏下一，接下来的公演吧，公演吧，耶！
话题就是，队友如果生气了，你会以怎么样的方式哄他开心呢？好，那么今天我们的 MC 话题就由我们的陈科开始。满票通过。好，这个 MC 话题我觉得很不错，就队友如果生气的话，就首先我自己呢有自己的一套那个排解压力的方法，就是找一个没有人的地方，然后就自己练练琴啊，思考一下人生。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我以前的话是会选择一直喝水，但是后面我查了一下百度说经常就是生着气然后灌自己水好像不太好，就对身体不太好。然后有什么排解方式呢？反正就不要憋着，有什么就上厕所嘛，不要憋着。但就是怎么说呢，就是每个人排解的方式不一样，然后有生气的话就不要憋着，最好能找一个可以讲话的人把这些都说出来，然后跟大家一起分担一下会比较好。哎，不是哄别人开心吗？哄别人开心，你这是逗自己开心。我就是为了哄别人开心，然后贡献出我自己哄自己开心的方式啊，就是都不要不开心就好嘛。嗯，那我呢就是当然最开始就是夸别人嘛，就比如科你好。你这么说那就想到一个，他如果就是我们成员如果不开心，只要讲三个字，哦不对，四个字，涨工资了，我觉得每个人都出卖了你搜搜。就是我们队的人怎么说呢，贫困儿童，贫穷偶像。对对，领的都是助学金，贫困的皮卡丘。皮卡丘不贫穷。还有小智。小智皮卡丘可以发电支付呀。小智是什么？小智还小刚小霞和小小。对，还小小，我就有个小小。小小你该减肥了。小小，我难受成像吧？你这是伤害别人。不是，要他不然他不是说那种提到神奇宝贝，就我之前不是送了你一个那个一堆神奇宝贝？对，就是生日的时候，然后你如果不减肥的话，就很像那个卡比兽胖丁。不是，我觉得很懂哦，就是我觉得他像那个植物大战僵尸的那个倭瓜。倭瓜还有他们倭瓜像胖丁，那我觉得你像坚果。我没有那么黑。然后我的话哄别人呢，就是逗别人开心嘛，就是夸别人嘛。然后最开始当然是科科，就比如每个人夸过去都可以，科科你好攻啊，他觉得在心里。其实我并不会有太多的波动，我在心底。为什么？你瘦吗？因为他觉得这就是一个事实啊。对啊，这就是一个事实，我并不会有任何的波动，就本来就是啊。哦什么？瘦。就算瘦我也不会有任何波动，因为最近他们刚夸我瘦了一点。 gay， 我才不是 gay 呢，他们才是 gay。 gay 在这里， gay 在这里，下一周我们都是 gay 好吗？就除了我，下周见。下周谁 gay 谁见。你是为什么除了你啊？那下周我们公演啊，下面都我不 gay 了。你们要穿女装吗？男生换女装，女生换男装。夜蝶OK 哦，一言为定，一言为定。谁不穿的话，要是我下次看到谁不换性别的话，就裸扎婆把他给轰出去。你们实名很难查性别，你们不穿女装的话就裸着踢出去。实名很难查性别，我们还有眼睛可以看。对，红果果的欺负人家。那搜搜呢？我还没说完呢。哦，你继续说，不好意思。就木叶有一次嘛，我想吃他的那个辣条还是面包，然后木叶他就说你夸我我就给你吃。木叶你好高啊，他说我不想长高了，我要拿书包压自己。然后我说你知道木叶这个人是没有原则的，我记得有一次他欠我钱，然后我说，然后他说什么，他说科科，我说干嘛，他说你夸我可爱我就还你钱，然后我就回了他三个点点点，后面他就说算了，看在你这么高冷的份上就把钱还给你，他就把钱给我转了过来。他为什么要你夸可爱呀？他要我夸的是你好聪明啊，明明是智障偶像。好，搜搜。其实我觉得我们队好像吃货很多，如果就是队友生气的话，只要跟他说请吃饭就能解决了。
就像上次公演的时候，就是我跳诀别束缚的时候，就一话筒杵在了韩月的脸上。你知道有一次阿彪跳那个手推的时候，话筒直接砸了磕了我牙齿上，然后掉了一小块，疼死我了。真的真的。可你到现在都还没有请我吃饭。对，幸亏你当时起了这茬。当时他当时就说你当时话筒杵我脸上，你打算怎么办？我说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然后他就说你请我吃榴莲披萨，我就原谅你。说明现在算算这个利滚利哈，这该滚多少顿了？天哪！你们之间的友情就只有一块披萨那么值钱？对呀、啊，不止披萨，还有榴莲，不止一块。对，不止一块。说的我都饿了。看我们的友情值多少，你请多少顿啊？那就半块吧。这样啊，那我算了，我还是锤回来吧，你过来。不，我错了，我错了，我一定，我在这里保证，我一定请罗涵月吃榴莲披萨，不止一块。哎、那我呢？那我们呢？那下次我等我把话筒杵你砸了，我们再说。对，先打人后请客。对对对。是不是听者有份呀、啊？不，大家都知道我是贫穷偶像，不可以这样对我的。我领了每个月助学金，我还得缴学费，很苦的。不，从上个月下来，瘦瘦这个月应该涨工资了吧？对呀、啊。对，涨了不少吧？对呀、啊。没有没有。没有，这个月开始又和大家一样了。哦。那我们这个月就等着看你工资单。我等着被扣了。快了，明天就出来了。然后因为迟到和什么的都扣光了。那小小呢？别人生气我怎么哄他？我们都是好朋友，你生气了我要大笑再哄你啊。对，就比如像你现在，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你和杨倩怡打起架来的原因吗？对、啊、那个是因为有爱才会有恨，爱之深恨就相爱相杀。就是因为我打他，他不会生气，他会打回来。哦，不好像他打我就是因为生气。那我打你一坨，你再打我一坨，那不就扯平了吗？打一架，但是你们就停不下来了。对，然后现在和好如初了，我爱他，他也爱我。我好像已经知道是谁了。我听到辣条在后面。嘿嘿嘿，嘿嘿，你是不是在笑啊？好，然后你呢？然后那个韩月，作为一个稳定的直男，我真的不会安慰人。然后刚刚我问了一下咖喱，我说要是你生气了，我怎么安慰你？我怎么安慰你？给我吃的。对，然后我就觉得我不屑于安慰他。你给他唱一首歌啊。嘣嘣嘣，咖喱给给，嘣嘣嘣嘣嘣，咖喱给给。走了，开心吗？哎，别再来哄一下，生气了。我请你吃麻辣烫，63块的，怎么样？好啊。你63块，没有发微博，一点都没有诚意。要是我就把第一个 MC 的80块全部给咖喱。好，说好的。80块还有运费呢，外卖的。出 MC 的哥哥，请记得给我们一人的80块啊。对。耶！他们亮灯是装死同意吗？他装死，他假装不在，离线。好，到咖喱了。怎么哄队友啊？看看交情啊，一般都是放置 play 啊。对。那为什么要哄啊？为什么要抢我的台词？太心有灵犀了，没办法、啊。耶耶耶！你们俩就互相放置是吗？对。哇。你为什么要学我？你是我的影子吗？对呀、啊，影分身。好，你快点讲啊！对，你讲、啊。我讲完了。你就是我应该不会怎么安慰，我会让他冷静一会儿再去。你可以冷静，大家当无事发生过一样。对呀、啊，他生气了，我觉得怎么说的很奇怪啊。你别生气了，是吧？嗯，难道你让我不生气了，我就不生气了吗？你这种我气完了先。典型直，比我还直男。对呀、啊。不安慰，放置，然后从此以后再也不用联系，这样子吗？不是要联系的，等他气完了之后，我们再一起去吃一顿，什么事儿都没有。再打一架。不，又不是我，应该是。我们要去劝他，对不对？你刚刚不是说放置 play 吗？对，哎，吃饭的时候再劝，已经是后面的事了。哦，就是人家好不容易放下了，你再提起来。谁提起来？厉害了，我的哥。好吧，
那么有请下一位小伙伴。我突然我又想到了，不好意思，我怎么有那么多方法呢？就是还有生气的就送他一件王老吉啊，就比如团子。嗯，什么吉？就是、王老吉。上火要喝加多宝。不对，你就打广告。给赞助。完蛋了，你看。那这个哥哥，我们要被扣了。对不起，对不起，扣工资了，因为扣工资。我们你这个要。我们十号吗？刘晓晓。我们是不是不只剩八十了？给我摇摆。对呀对呀。OK。好，让我们有请下一组的小伙伴吧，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耶。快走快走，当什么都没有发生过。抱歉，哎，上火了上火了。你上火了，那你就上着火吧。你们很坏哎，就想让我当第一个是吧？那边开始。不不不，想让你中间。是从那边开始。对，好了，我们的话。并没有，并没有，不带这样。来，面包超人，来打个那个什么开头的什么？啊、嗯，那个话题啥？今天的 MC 话题是你的，要标准点啊，不然姐姐会生气的。是，或者你可以用 English 来说，普通话也要标准点哦。我用家乡话来说吧，用家乡话来说会比较标准一点。你家乡话跟普通话没有区别。你听一下嘛。啊，好，听一下。比如说你的朋友生气了，你有什么方式嘞？你有什么方式嘞？你有什么方式嘞？什么？有点方式嘞？我怎么觉得像陕西话呢？什么叫？比如说你的朋友生气了，是吧？有点像山东话。叶小六，叶小。但是我觉得家乡话我说的比较标准一点。你说的很像山东话哎。那你这样你黑我山东的？那你说一下。我觉得像陕东耶。我不会这样，山东。怎么说？但我很小就被送到双语幼儿园去纠正普通话和英语了。我就提前昨天晚上你还说什么那个什么山东话，又接我了。那你说不说？我昨天晚上说的什么？不知道，印象只有土这个字。喂喂喂！哦，我们聊的是膝盖和额头。啊，对对对。对，当时我们说，哎，你们家乡那个膝盖该怎么说？菠萝盖，你看菠萝盖。我跟你说，我们家乡叫克希特尔，克希特尔。你牛。克希特尔是什么？我菠萝盖啊。他又说用山东话说他什么都东西疼，怎么说？我他不会，他不会讲。他会吧？我菠萝盖气疼啊。那不对啊，就是我的膝盖很疼啊。还有额头。额头怎么说？耶了盖。耶了盖。耶了盖。好了好了，我们要说回 MC 的话题了。然后，用什么方法最有效？正宗的来一次普通话，然后来一次。好好，让搭档我。好，你的朋友如果生气了、不开心，你有什么方式来哄他开心？方式。挺好的，挺好的，挺好的。半斤八两还好意思说别人？我决定还是用家乡话来说话好了。嗯。我啊。如果你朋友嬲的话，你会用咩方式？不是、啊，你有家乡话的，你有家乡话的，中山话吗？我中山话，还有中山话啊，我广州话，怎么样？这不，阿姨你厉害了，还说我不是中山话，咋了嘛？今天我学了一个词儿来形容佩佩，怎么词？七夕，七夕，七夕，什么？什么意思啊？七喜是吗？我听不懂翻译。七喜是饮料的那个七喜吗？说它很甜的意思。那什么？佩佩七喜？那我七喜吗？你七喜啊！我很达成好婉婷前辈的成就是什么？好婉婷的成就什么意思啊？我不懂。什么意思？七喜是喝的那个七喜吗？对啊。又打广告。你知道吗？就是姐姐刚刚在后台不说这个七喜的时候，我以为是什么七喜。就是那个可乐，可乐。对，可乐那个汽水。没想到是讲这个。明明是雪碧。是什么意思啊？就是很可爱的意思，不需要知道了。对对，就是可爱的意思。好了好了好了，来继续吧。谁让你说家乡话，根本听不懂。你的家乡话好好玩啊！你是哪里人来着？是安徽人啊。有没有安徽人、啊？有没有安徽？没。真的是这么说的吗？对啊，就是这么讲的呀。然后。真的吗？真的、啊。
比如说我现在就在讲假小话、啊、对不起喷麦了，像我就可以用家乡话和普通话来回，我没有听懂讲普通话，还要英文，英文这个太高难度了。来来来，讲，回归正题，回归正题，我们就偏题了。来来来，对啊，然后就说朋友生气的话，用什么方式来哄他？就是穿越了吗？我怎么又回去了？你没有说吗？对，我们聊了这么久，聊啥了都？就是朋友生气的话，用什么方式来哄他？就是像我的话，就会买钱吃的。不对，哪有那么肤浅？你哪有那么多钱？我是肤浅的人啊！我就直接是给他买吃的，然后哄他，然后陪他一起打游戏，像团子就这样。如果我不会打游戏呢？不会打游戏，不会打游戏就我教你打啊！人家本来就够难过了，很我很厉害的，叫人打游戏。对，就是最近团子给我安利了一个游戏，然后我们是那个《倩女幽魂》吗？不是。怎么了？不是那个打广告，没有没有，你们不要玩那个游戏。哦，有一部很好的看的电影啊，叫《倩女幽魂》，好像是演的小倩，还有那个书生，对不对？确实是彩晨，我觉得挺好看的，就复习一下古典的那些电影。也不要，也不要打广告，来，这是经典啊！跟你讲，我的话就是这么简单，然后嗯对，到佳佩，好简单，好简单。如果我朋友生气，如果女朋友，如果是谁？如果你也在说家乡话、啊，如果对吧？如果我的朋友，如果你能拥抱着我，越讲越不对。你刚才还说人家木叶，你有什么脸？有脸吗？我是广普啊，多标准哦。那我还是维普呢，我还可以载你又登麦了，我还可以台湾腔嘞、啊。对，台湾腔、那个，台湾腔谁？台湾普通话，台湾啊。关你屁事吼！然后如果我朋友生气的话，我就会发表情包吧，就是什么什么。万一屏蔽了你，就是而且万一你们就是面对面的，然后你做表情包吗？我现场表情包啊！对啊，来两个。对。来两个，你要面对镜头，对对，面对镜头，对，来一号、二号机位，哪个？镜头在那儿，哎那儿吧，那见。对，在那里。我有点紧张，不知道。有啥好紧张的？你现在就是个表情包。对。爱你。Oh baby， 情话多说一点。好难听啊。好了好了，辣条。我如果我朋友生气的话，那他就生气不了，我就不理他，我就哦，这个是知道的。这样啊，好想爆了辣条料啊！你们想爆爆爆啊？爆吧，爆吧。话说，辣条就是那个不太喜欢生气的人嘛，但他有生气就很严重。他很喜欢生气，有一次每天都那种，哎，我好气啊！我今天没有把自己气到，我再气一遍。但这种是。级别比较小的，他有一次生气，他就跟刘小小两个吵架。你知道小孩子之间吵架也不知道怎么回事。有一天上课的时候，辣条突然出走了，他离家出走了。对，当时我们在排舞蹈，然后辣条就不见了。然后听说是晚上吵架离家出走，然后我就给他发微信不回，对，然后打电话不接，然后打电话，然后微博他发了一个微博，在学校真好什么什么的。然后我就评论说辣条你在哪？然后他也不回我。不，最后他长大了是不是？我们所有人都担心他的时候，他真的回去上。对，他们一会儿要去翻微博查时间。可以的，就不开心就读读书就好了。读书使我快乐。对，读书使我快乐。你会发现读书。变辣条要变学霸了，而且辣条好像跳级了。辣条买对，他跳到高一去了，还要读高中了。对呀、啊，辣条，你看人家，你们俩同岁的啊？不，别人我比他小一岁啊。哪有？别人辣条比你小多了。没有啊，我是2004年的吧。哎呦，你还不是说你是2016年的呢？你看，从来没有见过。最开始宋雨珊跟你一样大是吧？人家比你高三级。宋雨珊是谁啊？哦。哦，宋雨珊是不是那个 SH 的呀？我跟她不是很熟。哦。大家记得微博艾特一下，对啊，你们记得截下来。不是这样的，是小时候家里穷，为了能早年拿到养老金，早年改了4岁的年龄，让我早点迈入话题。
话题只能维持十分钟，来秒秒，快点。好的，那就辣条呗，说完了，我说辣条呀。你不很生气吗？我给你剪头发，生气。对，今天看我这个刘海，我觉得变成了那种西瓜太郎的感觉了。就上场前，然后我说，上场前我说我的刘海太薄了，我要秃了。然后你家朋友说没关系，为了防止他秃，我只能帮他剪头发。话题只能维持维持十秒。话题只能维持十秒。十秒，好，我了吧？我觉得我这么可爱的话，队友如果生气的话，我可能陪他睡一觉就好了吧？哇、对吧？我这么可爱，睁眼就看到可爱的我，肯定就好了。除了睡觉，什么都不想干。那如果你生气了呢？你们来陪我睡觉呀！你连你的床都不给我上，你说我陪你睡觉？坐都不能坐，放个衣服都不能放。他现在不让你，他现在不让你睡他床吗？不让，太可恶了！我就说上次到他们房间里去，他彪彪、佩佩、小小还有辣条，他们四个人挤一张床，就看他一个人在那睡。我心里面想，这个人怎么不让别人睡他床了？因为我有点洁癖，我可以到你们床上，你们陪我睡。有、我拒绝一张，拒绝，我不要跟你睡了，我也不要跟你睡。哼、该你了，宝贝儿。哦，我在看他，你对着一个空白的东西笑。那个。生气，孩子生气，老不散，打一打就好了。打屁股吗？屁股就是每次，阿库玛生气，就我们俩打一架就好了。然后，对，要不然就女孩子嘛，给她花钱就。对，但我不是这种肤浅的人。你是腹黑的人，你是黑，你确实不是腹黑的人。腹黑，他今天我发现他又变黑了。他确实不是付钱的人，还是付钱很深奥的人。付钱，来来来，阿彪，队友生气吗？他们演我啊！哇，但是好开心啊！要不要要不要用那种很激动、很兴奋的眼神？他们演我，要被演了、啊，好开心啊！我天哪！其实每一次队友生气，我都会哄他们。对，可是每一次我生气，他们都不哄我。没有，我没有，就是感觉你很坚强。对，能自我消化，太乐观了，这彪彪。哇，谢谢你哦。谢谢你哦。这个嘲讽，谢谢你哦。谢谢你哈、哦。不用谢谢，不用谢。丢个白眼。我呀，就是我看到队友生气，就好像就是他们生气的时候，不会在我们面前表现出很生气的样子。对。对，可能我比较凶吧。就哪儿凶啊？自己承认的，就很凶的样子呀。缺啥不是挺好凶的。核桃，核桃，你要去吃点核桃了。他生气了。我那天吃核桃住院了。对，对这个事情啊，不、哦、没跟你没关系。对，这事应该刘小小。刘小小他那核桃居然放了两天两夜，然后我早上起床，我哎有核桃，还是糖炒核桃，来吃一颗，然后就住院了。然后你和小小同时吃的？同时吃，他吃了一袋，我吃了一粒，我十分钟就住院了。然后他到晚上疼，好痛好痛好痛。然后我刚好又买了药，你说他这个人是不是很有消化？如果那袋核桃对小小来说，他肚子疼的话，他会觉得肚子疼是什么？肚子痛到他觉得哦，真棒，我又要瘦了。小小属性跟你相重合了，怎么办？他知道，就每次吃完的东西就是放了一天，我说你别吃了，小心拉肚子。他、没事儿，我吃了就能瘦了。他很就是拉肚子，然后就会瘦是吗？哎呦，他有一次你知道吗？可是到现在都还没有瘦。对，然后就很搞笑，每次我们去称体重的时候，他就会专门跑一趟厕所，然后去上个厕所，然后就说什么这排掉之后，然后我就会亲了两下。你好恶心啊，刘哥！我什么都没有说呢。他得拉多久啊？小这个的呀，我们偶像是不会那个啥的。对，不会那个啥。不，偶像是粉红色的，草莓味的。装粉？什么意思？粉红色魔。我这种正头偶像听不下去了。那我们要不要？好了，我们这个话题继续不下去了。对，正统偶像要跳舞，只有跳舞能出。对，我们要跳海风了。好，接下来欣赏我们非常好看的海风的请柬。
相遇家人一起度过这美丽夏天，站在列车冲出隧道迎来阳光时刻，草帽调皮的飞向了碧空的蓝天，翻开儿时那些绘画杜鹃，音乐还有我眼神。
曲《梦想的纸飞机》。满载着对未来无限的期许。
的下来啊，不对， Team G 女职场女神公演在这里，谢谢大家。接下来还有机长环节和投票环节，请大家听从工作人员指示，依次与成员机长于贝贝。